的这种小店都要观看门头。东边很东，据说开了有年头的扣碗老店，来试试。开吧，走一个。吃扣碗，丸子是最检验食材质量的。嗯，能嚼出来肉粒那种面，不是那么紧实，软的，纯丸子，没有煎豆腐。葱啊，姜啊，大料香味，酱油味，可以。没想到，期待其他两个菜。炒魔方十三，这个端上来这个颜色啊，要家里边炒就是葱花一崩。磨稍微煎一下那种，或者背一下，焦焦的那边软软的，和这个端上来泛红，新磨超难，用旧磨会更好，有自然，有方便面料味，挺有意思，吃起来不一样的炒馍馍。然后他们家照片上有一个竞技类加脑力类的体育运动太阳牌，我很喜欢炒焖子，没问价钱，端上来啊，崩的辣椒的干香辣那种味道很窜，反正这个焖子切的薄软，哇，辣椒很辣，爆的葱蒜的那种香，我们现在看啊，我们来的这种小店都要观看门头，这也是属于一个家属楼的一楼，进来卫生啊很干净，味道